瞎毁，打呼竟然也会罹癌？肺癌是国内癌症死亡率之首，其中以肺腺癌占5到6成最多，包括单国璽书记主教、保安部前部长陈定南都是死于肺腺癌。过去印象中，肺癌多为抽烟、空气污染引起，但近来有人因为睡觉打呼就医，才发现竟然罹癌。今年42岁的陈小姐，平常生活规律，不烟不酒，但过去深受打呼、呼吸中止症困扰，白天经常精神不济，前往医院检查治疗，竟发现左右肺叶各有1颗肿瘤，而且癌细胞已开始转移。经过手术及标靶药物治疗，肿瘤才逐渐缩小好转。医师表示，打呼伴随呼吸中止症会引发缺氧，导致身体产生大量俗称自由基的过氧化物，进而使细胞 DNA 发生突变。且睡眠品质不佳也会影响身体免疫系统运作，造成不正常的细胞易转变成肿瘤。肺腺癌多发生于肺部上皮细胞，且容易转移到脑部、肝脏等部位。我们的肺呢，它其实没有痛的神经，所以当这个肿瘤还小的时候，常常都没有症状。肺腺癌呢，相对于其他的肺癌来讲，它是容易转移的，所以它常常在很小，譬如说1公分、2公分的时候，它就开始有一些远端的转移。医师建议，有打呼或呼吸中止症困扰的民众，应该就医治疗。当空气品质不佳时，或居住在污染物较高区域，记得戴口罩出门，并定期做低剂量断层扫描检查，就能及早发现治疗，避免肺腺癌危害。动新闻台北报道。戴森温馨提示：今日天气转凉，戴森 J Focus 喷射控流技术，快速均匀温暖全房。